滑，这里很滑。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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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为什么在水里滚？降了降了！这是我的新鞋子。天道最新花絮中，匡明杰、陈润、Gino、李瑞生4人在海边拍戏，尽管当时风雨交加，大家还是敬业上阵。还进第一排。我跟他真正是理解大白痴啊！我这个淋雨啊，还进第一排。风雨中还是要享受乐趣。哎，进第一排，没赖没赖。啊！来！啊！很滑，这里很滑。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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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为什么在水里滚？就好，你们去。客人没有拍下。你去面前，我们怎么在看就？小玲姐，你看那些都是绿的。面对现实吧。小玲姐，加油！你不要加油，你去。一人扶一边。你看。来，降了。这是我的新鞋子。1、2、陈润和 Gino 实在有够贴心，拍戏之余还不忘照顾小玲姐的新鞋。而4人在雨天中辛苦合力完成的戏，果然又为天道增加精彩画面啦！完全娱乐综合报道。关注你的